冷不冷？我就问你冷不冷？外面都上霜了，看不着啊！一天冻死哈！我都穿绒裤了，还有耍飘，做啥妖啊？你瞅外面上丫头小子，死冷寒天露个大脚脖子，还有露脖梗盖的，早晚都得做病，跟你说，知不知道？年轻前不注意保养，到老的时候那病全在找上你。我不知道穿着窝窝囊囊磕碜啊，这不都为你好吗？别还跟不觉味儿，啥味儿？不冷。你一出去，你就冻得瑟的，你跟犟，还跟犟。穿个暖裤多好，我跟你说，你再搁那飘，对象都找不着，谁给你出干啥？伺候你主管啊？啥？穿的？哪穿的？什么玩意儿？你穿的？我瞎，我看不着啊。我跟你说，我活祖宗，你今天杀人把线裤给我套上，不套我线裤你别寻思出这屋。还有这都几点了，还跟那尾锅呢？这死狗崽，一天给你操好心。